把它拿掉。装这个的时候，我们首先第一个要注意这个凹垫，凹垫是要放上面的，凹垫是要放上面的啊，跟这个螺丝配套的，这样配上面，然后下面配一个凹垫一个凸垫啊，给穿上去。这样配上去，咱们把那卡进去，下面也是一样，拉一个线。好，我们现在螺丝先不要把它固定死，然后再先把刹车捏住刹车啊，然后再来紧这个，紧这两个螺丝，然后先不要拧得太紧，先拧一下，然后咱们再试一下这个是不是脱不脱啊？在脱的前提下，你看哪边脱，在蹭碟的那个点上面。啊，比方说这里蹭碟了，啊，我们紧在这个位置，再把这里松一下，这里松一下，松一点点，啊，松一点点，我们再把刹车捏住，啊，再紧，这就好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刹车手感有了，这样，然后再来转一下，是吧？就是按这种方式来调整，啊。